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好玩长姿势的 DIY 汽车养护节目撸车师兄。我在之前的第105集节目中和大家聊过如何自己动手解决车窗升降缓慢的问题，通过润滑车窗的外压条和拆开内饰板来润滑车窗里面的升降机拉锁。我的这个车窗升降速度越来越快了，但是有很多老哥说他润滑过这两个地方之后，车窗升降依然非常卡顿，就和我的这辆老帕萨特一样。可以听到里面的电机在工作，但是车窗却怎么都升不起来，也降不下去。那么我们今天就来聊一聊如何自己动手更换你的车窗升降机总成，彻底解决电动车窗升降困难的问题。首先需要准备的工具还是一如既往的简单，分别是呆头扳手、平口螺丝刀、十字螺丝刀、花剑螺丝刀、内饰板卡扣撬板、内饰板卡扣、薄纤维毛巾、WD-40以及适合你车型的全新车窗升降机总成。这里要注意，我的这款帕萨特升降机的总成上是不包括升降电机的，因为经过我的检查，这个车窗升降机的电机其实还是可以正常工作的，只是升降机的拉锁可能严重生锈搅在了一起，导致车窗无法正常工作，所以我没有购买电机。第一步，拆掉内饰板，我们可以使用这个内饰板卡扣撬板，把它伸进这个内饰板的缝隙里面，然后向外一撬 ，OK， 这样就把里面的这个卡扣给撬开了。这里要注意，大众的车在内饰板的设计上，在下面可能就会像这个一样使用到螺丝而不是卡扣，所以这里一定要注意，这里两个螺丝是花剑的，那么我们就需要使用到螺丝刀来把它拆掉。接下来我们再把这个内饰板里面的这个卡扣也全部都给它撬开。OK， 接下来就是拆除这个按键板。那么大众的这个拆法其实非常简单，要在这个把手的里面先把里面的这一块给撬下来。OK， 就像这个样子，然后就可以把这整个按键板全部都撬起来了。OK， 这样就拆掉它了。然后我们现在就需要拆掉这个按键板后面的这个中控按键的插头。然后在这个里面就可以看到这个内饰板的3颗主要的螺丝，分别在这里、这里和这里，但是现在只有2颗，因为这一颗应该是被上一个车主维修内饰板的时候给拆掉了，所以我们现在需要使用到十字螺丝刀把这2颗螺丝给拧出来。这样我们拆除了这个内饰板上所有的螺丝和卡扣之后，就可以把这整个内饰板给它向上一提，然后就可以把它整个都拿出来了。然后整个内饰板后面这个开关的这个机构，现在把整个内饰板给连在一起，所以我们先需要把这个电线给它拔掉。可以直接把这个开关的这个拉锁，它上面是个钩子，我们可以直接把这个钩子给取下来就可以了。OK， 现在大家看到的就是这个内饰板里面的这个车窗升降机的总成。先把这些卡扣给全部都撬开，就像这个样子，插进去之后，然后向外一撬。OK， 在拆掉所有卡扣之后，我们还需要把上面的所有的插头给它拆掉。OK， 就像这样。接下来我们就要来拆掉这个升降机总成的铁板了。这个铁板是有几颗螺丝固定在上面的。然后现在我们就可以把这个铁板给完全的拆松了。OK， 然后我们现在先需要把这个靠门锁这边的这根控制线的这个插头给它拔掉，就像这个样子，然后就可以把这根插头的线先从这个板子里面给它全部都抽出来。OK， 然后就可以把这整个铁板全部都打开了。然后我们现在需要把这个升降机的这个总成和这个升降机的电机给分开。那么这个电机的3颗固定螺丝就在这个后面，那么我们就要松掉这3颗螺丝，这样这个电机就是一个可以松旷的状态了。OK， 这样就可以把这个电机和这个升降机的总成给它彻底分开了。那么我们就来看一下为什么这个升降机的总成会出现问题。一个很明显的原因就是因为之前修理它的技师在这些滑轮的地方错误的使用了黄油，也就是里基润滑油来润滑它。现在可以看到这个旁边这些里基润滑油全部都吸附了非常多的灰尘，然后导致它越来越迟钝，最终就会导致它整个出现故障。所以千万不要使用普通的里基润滑油来润滑这些滑轮和这些钢索。第3步，我们重新来安装这个升降机的总成，但是我们首先要先清理一下这个升降机电机这个齿轮附近的这些黄油，这个地方也是非常错误的，不能够使用这些黄油，所以我们得先把这里先清理干净。清理干净之后，然后我把这个按键重新插回去了，然后我们就可以来试一下这个是不是还是好的。非常明显它还是可以正常工作的，所以我一开始的判断是没有问题的。我们在清理干净这个黄油之后，还可以使用 WD-40 对着上面再喷一下，这样可以来润滑里面，然后再把残余的 WD-40 擦干净，就可以来安装它了。然后我们现在就可以拿出这个新的升降总成，然后把电机先安在上面，然后在后面把这个螺丝先带1颗上去，然后就可以来到背面，用螺丝刀把这几颗螺丝全部都拧紧。
OK， 这样就拧紧了这3颗螺丝。然后我们接下来依然是把这个按键重新插上这个插头，然后就可以来测试一下这个玻璃升降它到底能不能正常工作。非常棒，现在可以完全的自由的上下。那么我们就需要使用到高效百里润滑脂来喷在这4个滑轮的位置上，这样才是正确的润滑这些滑轮和钢索的方式。因为高效百里润滑脂它是防水耐热的，能够持久润滑和保护，并且它是不会那么容易吸附灰尘的，也特别适合于滑轮的润滑。注意在喷完之后还是可以使用一下这个升降机，让它充分的润滑这个钢索和滑轮。但是我们在安装这个升降机总成之前，首先我们要确保这个玻璃是整个起来的，所以我们就需要利用到这个纤维毛巾，把它卡在这个玻璃和外压条之间，然后这样这个玻璃它就不会往下掉了。这个地方一定要注意，一定要把它卡好了。然后我们现在就可以把这个升降机的总成给安回去了。但是我们首先要把这些里面的需要穿出来的线给它全部都先穿出来，例如这个开关线，然后这个里面的这个门锁的这个线，以及总成这边的这个插头。然后把里面的这个插头给它重新插回去，然后我们需要把这些线路的防水塞给它重新安装回去。OK， 然后安好这些防水塞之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内饰板给重新的归位了。OK， 这样就把内饰板重新归位了。接下来我们就需要来安装里面的玻璃，然后我们现在就要拿住这个玻璃，然后拿掉这个毛巾，然后慢慢的把这个玻璃往下放，让这个玻璃进入到这个升降总成的这个玻璃夹子里面。OK， 就像这个样子，这样就可以了。然后我们就可以用扳手把玻璃夹子里面的这个螺母给它拧紧，然后让这个夹子夹紧这个玻璃。OK， 这样就可以了。然后我们现在要把这个线路上的卡扣给它重新都塞回去。接下来就是安装这个门板的这一圈的这个螺丝。OK， 这样这个门板上所有的螺丝和卡扣已经全部都安装好了。大家可能就会惊奇的发现，这个上面我没有安装这个音响，因为这个旧的音响喇叭它是用铆钉铆在这个升降机的总成上的，所以要拆下来其实是非常困难的，并且它其实已经坏掉了，所以我就没有打算把它再转移到这个新的总成上。那么我们就来安装它的内饰板吧。第3步，重新安装内饰板。我们首先需要把这个升降机总成上所有多出来的线全部都插回这个内饰板，或者穿过内饰板。首先是这个待会儿需要插在这个升降机按键上的线，我们先把它穿过去。然后是这个插在这个开关上的线，接下来是这个开锁的钩子。 OK， 这样就可以把这个门板再套上去了，然后就可以来安装上面的2颗固定螺丝了。接下来我们需要把这个内饰板旁边的几颗卡扣全部都重新再摁回去。接下来是内饰板下面的2颗固定螺丝。OK， 最后就是把这个按键板给重新安回去。首先先把它后面的这个插头给它重新连上，就像这个样子，然后再把它放回去，把里面的这个固定板给它重新安装上去。这样就好了。OK， 这样老帕萨特的主驾驶电动车窗自动升降终于恢复了正常的工作，是不是非常棒？完全可以自己在小区独立完成这件事儿。当然，你的车窗问题可能和我不太一样，但是没有关系，因为这辆车的车窗还有电机打滑、按键失灵、玻璃松旷等等各种的问题，我也会在以后的节目中一一自己动手解决。总有一款问题适合你。如果这个视频能够帮助你更换坏掉的电动车窗升降机总成，那么请把它转发分享给你的朋友，并且帮我点个赞。如果你想要获得更多自己动手保养汽车姿势，关注路车师兄，每周3、周5更新。我们下期再见，拜拜。